要还不起的那种。叫那叫我让人要去擦擦屎嘛。那擦哪我自己？擦吧。要啥的？叫你看你狗粮吹光的，晓得我吹到哪里呀？哪里吹光的？这个我擦的蛮多。这么好的，我擦过。还来几毛钱？有走的，别走的。加2汤油的。操妈的！屁股我吃了几个，还能等着几个？加那葡萄在那哎呦，